重誓。心里地方，我醒要带你回家，在那深夜酒吧。妈妈，我饿了，我想吃口奶。你别动啊，你让我吃饱了你才。啥玩意儿啊？我头上热乎乎的，啥玩意儿啊？哎呀，你怎么拉屎了？儿子，妈今天教你怎么开门，就这么，哎，使劲。学会没？妈妈，我能不能给你提个意见？就是你每次走路的时候，能不能你能不能看着点我呀？哎，儿子，先别走，过来，妈有好东西给你看。来，到这边来啊！为了家族的地位，我只能大义灭亲了，走你！哈哈哈，我才是真正的国宝。嘿嘿嘿，孩子们，跟紧为娘啊，别走丢了，快走！嗯，怎么少了三只啊？快找！来，嗯，我也下去算了。哎呀，全军覆没了，坏菜了。妈妈，这饮料甜不甜啊？我也想喝一口，你让我喝一口。你喝个屁喝，我说多少次了，小孩子不能喝碳酸饮料。哎呀，妈妈，这太高了，我有点不敢下。哎呦，太高了，我不敢。你不敢什么呀？你不敢怎么下去了吧？真是磨叽。我爱你。